记者曾维珍台北报道，立法院府三读通过组织犯罪防治条例部分条文修正案，放宽组织犯罪要件为持续性或牟利性。警政署经强调，新法更符防治犯罪的现况与需求，会积极搜证相关犯罪的组织性与危害性，不容黑帮介入政党。警政署刑事局副局长黄明昭今在内政部例行记者会指出，警政署自今年9月28日起成立除暴专案，运用系统性扫黑三打击第三方警政策略，全面扫荡不法帮派分子。目前已实施五波扫黑行动，共查缉帮派犯罪犯嫌488人，其中有12人疑似介入政党，帮派零容忍是政府的执法威信与决心。除暴专案没有截止日期，他解释，三打的第一打是立即处理，及时压制，针对帮派分子滋扰现场，立刻调动警往赴现场压制、逮捕与采证；再来是聚焦打击，向上溯源，深入追查滋事原因、幕后策划指挥者；最后是向下刨根，断绝经源，借此彻底切断帮派经脉，压缩其生存空间。对于部分帮派介入政党，黄明昭强调，绝不容忍帮派以政党名义扰乱社会秩序，危害民众安全。组织犯罪防治条例在修正后，将组织犯罪的要件改为持续性或牟利性，更符合防治组织犯罪的现况及需求，对于旧办组织犯罪也会有更具体有效作为。他举例，对于统一促进党爱国同心会的滋扰事件，已针对其暴力行为进行搜证，了解其是否有组织性与危害性，只要具有持续性与首纵关系，可能就符合组织犯罪的要件。他强调，除暴专案没截止日期，没时间限制，也就是说直至一网打尽，让不法情形消弭为止。